我是七宝的新主人，请小刚放心，七宝在我家生活的特别好，能吃能睡的。天气转凉了，希望有更多的爱心人士能到小刚这里领养猫咪，让更多的猫咪能在这个冬天之前有一个家，用领养代替购买。七宝，七宝宝。多年前，我牵了你的手，从此后我们风雨同路走。下雨了，我为你撑伞。